我们的敌人是空气，他们在监视我，所以我们处处都得小心。上厕所、出去买东西都是任务了，没那么简单。盘点10大女神打呼噜爆笑场面。我梦见有人捏我鼻子，是我捏的。我又打呼噜了。楼上装修的都报警了。我有病。哎，不是，他很好，我是其他的病。我打呼噜。哎，吓我一跳！我的声音很小。我不在乎，你打呼噜没事儿。你还是戴上耳塞吧，我怕明天影响你休息。我打呼噜，我妈都打过我。不想戴。你确定你不怕吗？嗯。师兄是我，干嘛你？大半夜你鬼鬼祟祟的，谁鬼鬼祟祟的呀？你打呼噜打那么响，我怎么睡啊？从来不打。别废话，你给我出去睡去，出去睡。凭什么我出去睡啊？我不给你理论，咱让我师傅去，让师傅给咱们评评理，敢否？有请。你给我起来！娶这么个货，我也太无意了。你什么时候来的？我来有一会儿了。差点就见不着我了。你前夫来了吧？刚聊得怎么样？托你的福，他一来就把我气昏过去了。你那是昏过去了，我还真没看出来，没见过人昏过去还可以打呼的。讨厌。我去哪儿啊？舅舅，我觉得你说的对，分床睡。老公，你现在睡觉打呼噜，你知道吗？确定是老公打的吗？啊？哎呀，我老公跟你说，打呼的人一般都不承认自己打呼。但是我告诉你啊，你就等我睡着了你再睡，实在是太扯了。一个字，绝。爱睡觉，特别浪费时间。喂，喂，起来！
我们的敌人是空气，每一个窗户后面都有一双眼睛，每一片树叶后面都有一只耳朵，他们在监视我，所以我们处处都得小心。吃饭、睡觉、上厕所、出去买东西都是任务了。不要以为我们的敌人就是穿着军装，端着把大枪，没那么简单。嗯。